台湾今年新增加一例武汉肺炎的本土病例，係先前北部醫院大學確診者強健檢防嘅盤，並無症頭，因為同樣都係接觸者採檢確診。這間大學國內所主流到17日今日都係用遠距離來上課。指揮中心今年宣布，為了維護民眾嘅康健，全台灣酒店、舞堂、夜下戲室全面停止營業，並要求各縣市政府要按律配合。WHO 秘書長譚德塞面對國際批評佢處理全世界武漢肺炎疫情唔得當，美國總統川普批評譚德塞並向中國提政治化，對亞譚德塞回擊，韓國人台灣罵佢對佢有人身攻擊。外交部認為譚德塞按呢講法唔負責任，要求譚德塞要積極澄清，要同我國非實地。總統蔡英文同面書方回應，想要邀請譚德塞來到台灣訪問，來感受台灣人係用嘅可受到歧視也當中，堅持行向世界，貢獻國際社會。夜下戲室2禮拜2個到太陽的作業咩9集，星期日夜2個到10集。沒有民眾認為台灣現時一日生產得到1200萬張作業咩，認為政府應該要開放本大家買得到限卡到。內容組因死亡有779萬人，現時累計確診病例有17萬9600多。